癌症是危害人类健康的重大疾病。2019年，中国肿瘤年报显示，每年新发肿瘤病例约为392.4万例，平均每天近1万例。我国每分钟就有7.5人被诊断为癌症。抗癌第一步就要打破认知障碍，中西医协同全面防治癌症。为普及科学防癌理念，建立健康生活方式，让更多的患者和家属真正参与到癌症防治中来，第四届国际中医药防癌抗癌科普大讲坛暨首届医患共同决策与交流在线论坛将于2020年8月中旬在线隆重举行。大会将邀请国内外中西医肿瘤界的专家，成立医说肿瘤君抗癌科普专家讲学团，通过大型网络直播形式为大家传递最新的抗癌防癌科普知识，并在线为癌症患者和家属答疑解惑。